先出面吞气讲，已经同阿等提强则惩罚空间杜方嘅，我他家三无天出了解伊等，台中有一个长期关心义工议题嘅组织，一人救五工作室，就用做旧嘅故事扮演来模拟东南亚嘅义工一路来到台湾过后，可能会遇到嘅事情，而他家用伊等嘅国土来了解伊等，未来体验无穷样嘅人生。昨天所有跳的人最能抬价，为着两分钟之内抢超过二十八秒哦。本来搞游戏的人体验东南亚语讲的飞扬技巧，准备飞去台湾十条路之前，本人绕口抢了一堆父母差看清楚的文件，甚至有本票。我已经要去人生地不熟的地方了，然后还要被自己人剥削，然后又签了本票，害我被罚了一万块。对，那一万块相当于在游戏里面是我一个月的薪水。对，就抽吧，就4-1。天然一罐处处透露休闲娱乐、年纪，拿着木强龙的云布卡，角色的空间、签约也系压力出，咪开始加减。大家咪各个了解到，以讲到台湾面对嘅人生。我不在啊，我不好的话我会死掉可是勉强逃跑才又好像缓和了一下，可是其实我最后还是死掉了。我觉得就是了解人生有很多。迫不得已的选择，然后能够理解他们。现在在台湾，其实已经突破70万人在台湾了。台东负责解说，同大家搞游戏的关安妮，系伊朗九五工作室来解。两家组织2016年开始，同学校、社区，也系政府相关团体，拓展义工性发展，到东南亚文化。导览之前设计剧场，然后我们就放入了几个角色，让小朋友担任义工、中介、雇主。他们在经过这个剧场的这个角色扮演之后，每个人都很有感觉。那所以角色扮演、换位思考这件事情就一直影响我们。按你讲，俩下的台湾已经就超过70万个东南亚义工，包含人数最多的印尼，过来是越南、菲律宾、老泰国。他们现在的人数已经非常庞大了，而且他们跟我们的关系是很紧密的，紧密到他可能到你们每一个人的家里面生活。但是我们台湾人目前的心态是属于先来了再说，等到他们来之后有问题再解决。搭配义工八口供，两下当到贵重角的身上，未继续来伊朗九五合作，参加讨论也是用作要来做教材，本当人文化教育，到尊重包容，做得慈善等等，达成友善国际的环境。下个新闻风云集，苏培贤推中报道。